Hello， 大家好，我是于总。然后今天中午呢，我刚刚收到了，就是一个小姐姐投喂给我的香芋千层，很大一个，然后也挺沉的。然后我为了就是甜咸搭配嘛，我还点了一份烤冷面，还点了一杯茶百道。我点的是芋泥波波绿茶，然后不过那个店员小姐姐跟我说他们的店里面的波波没有了，然后我说那你给我换成冰淇淋布丁吧。好，那我们开吃，先吃一下我超级期待的这个香芋千层。哦，里面是这样的。让我来尝一下，它最底下还有一层蛋糕哎。好吃。它这个香芋的味道就很像那种，就是我们小时候吃的那种什么香芋味冰淇淋的那种香芋的味道，反而是我就童年里面的回忆。然后整体的口感是偏甜的。我好想直接啃啊！我看很多吃播都直接啃哎，看奶油芋泥，还有蛋糕体，然后它这个皮吃起来也挺有存在感的。好爽！我觉得它这个奶油用的蛮好的，就是一点都不腻的那种。而且我是收到之后又放在冰箱里了，所以它现在就有点冰冰的，就很好吃。然后它里面的那个芋泥的口感有一点像绿豆沙那种绵密的感觉。哇，我这个烤冷面里面还加了很多别的料，里脊肉跟金针菇。我上学就是在大学那边小吃街，最喜欢的就是那个山东煎饼跟烤冷面。你们喜欢吃什么？不过我很惊讶的是，我们大学小吃街居然没有卖鸡蛋饼的，我震惊了。我们大学那边只有鸡蛋灌饼和那个山东鸡蛋煎饼。
比较喜欢吃香芋口味的，然后也喜欢吃甜的小伙伴，我推荐一下。我觉得它这个用料还不错哎。哦，好爽！我跟你们讲，其实晚上那个考试，然后结果现在还在这里大吃大喝。而且它这个千层送到的时候，真的包裹的严严实实。天哪，吃饱了！今天中午真是一顿完美的午餐。然后我觉得这个千层还是就是挺值得一试的。如果大家买的话，我推荐大家先冰一会儿，因为冰一会儿之后，那个奶油还有里面内馅就冰冰凉凉的，我觉得更加提升口感。那我们就先到这里了，然后我去复习了，大家拜拜。吃饱了，给你们看一下我的 T 恤。注意变态。Hello， 大家好，我是于总。然后我已经收到了小姐姐给我寄的另外一样东西，是这个喵爪樱花膏。它这个包装超美的。这个是我的打光灯，因为今天下雨了，所以光很差，超美。然后也挺大一盒的，让我们现在拆开看一下。里面是这样子，然后总共有12枚。投喂我的那个小姐姐说这个是新品，她自己也没有尝过，寄过来让我测评一下。总共是有2个口味，一个是水蜜桃味，一个是海盐芝士味。但它上面好像没有写，哦，有写。我先尝一下水蜜桃味的。有一股淡淡的绿豆糕的香气。里面是这样子的。它这个外面的话就是绿豆糕的味道，但是它跟普通的绿豆糕不一样的是，它外面绿豆糕还会带有一点点的花香味，就那种樱花的香味。但是这个樱花的香味吧，并不是那种非常香精的味道，它只是有一股淡淡的香味，所以我觉得很好。因为我很怕就是樱花的香味很冲嘛，就是那种加了很多添加剂的味道，它就没有。然后它里面那个馅子也是那种淡淡的水蜜桃味，总体来说的话是比较偏甜的，因为一般的糕点都是比较偏甜的嘛，所以也能理解。它外面的话就是那种典型的绿豆糕沙沙的味道，这个就是海盐芝士味。然后外形的话就没有什么差别，就要看内馅。里面是这样的夹层，闻起来的话是另外一个口味的蜜桃味，香味更重一点点。这个我也能闻到淡淡的芝士味。我个人更喜欢芝士味，因为它是海盐芝士味，所以会有一点点咸咸的。
然后跟外面的甜甜的豆沙的话融合在一起，口感层次会更丰富一点，就有点咸甜结合的那种。但是它这个内馅的咸味也是不突出的，只不过就是增添一点风味的口感，并不会很影响整体绿豆糕的香味。然后层次我觉得会更丰富一点。总体来说的话，对我而言是有一点点甜了，但是我觉得如果是配茶呀什么的，配一些饮品，或者是平时就很喜欢吃那种甜甜的糕点的小伙伴，可以试一下，我觉得还蛮好吃的。Hello， 大家好，今天是工作日，所以就是外面也没什么人，而且这2天宁波就是梅雨季节，反正天天下雨。但是我今天准备去吃一下那个肯德基新出的那个什么芝士脏脏鳕鱼堡。那我们到那儿再说吧，一会儿见。然后有芝士酱。鱼排、鸡排，还有一点点菜。这个汉堡真的分量挺足的，我查了一下，里面的3个酱分别是沙拉酱、照烧酱和黄芥末酱。总体的口感是甜辣口的，而且它这个辣吧还是有一点点辣度的。里面的酸黄瓜比较解腻，鳕鱼肉很嫩，炸鸡腿的肉也是鲜嫩多汁的那种。不过我并没有怎么尝出来它芝士的味道。说起来，我特别怀念小时候在肯德基吃的鳕鱼条，沾上千岛酱，真的特别香。不过我觉得它应该不会再上架了，毕竟这么多年了。Merry Christmas， 有个老头要来我家，冒着风雪，带着包裹，顺走我的余额还有卡。超市里出现了巧克力红酒还有花。对了，跟你们说，前段时间跟朋友聊了小时候的梦想，我感觉大家小时候都会想要当科学家或者是医生什么的，然后我小时候就想要当美食家，就是梦想就是吃无穷无尽的好吃的。我感觉我这个贪吃基因是刻在骨子里的。但为什么总有人还在加班？圣诞夜我只想一个人躲在家，20块以上的活动就都别再找。Hello， 大家好。然后我刚刚买了乐乐茶回来，它这个袋子好可爱，是屁桃哎。就是我本来想在那边吃完的嘛，结果突然发现我有一节课它还没有结课，所以我就匆匆回家，悄悄静了音。因为这个课吧就也没有那么重要，然后我买的是就是什么当季乳酪莓果条好像是，然后它上面点缀了草莓和蓝莓，因为我就是好久没吃这种类型的了，然后我就想吃一下。它有2条，我想吃1条。一股浓浓的香味，一股奶油和那种有点草莓的香味。哇，它现在不是草莓过季了吗？它这个草莓一点都不酸哎。它总共有5颗草莓，然后有4个蓝莓。我觉得它这个奶油比奈雪的要甜一点。外面点缀的这些颗粒是那种比较甜甜的、脆脆的，比较酥脆的口感。其实过圣诞节不是崇洋媚外，
哦，那我们等一下见吧，拜拜。